我想把我所有的温柔和守护都给你。你必须跟我在一起。我跟你从小到大多久了？你是我的，你是我的初秋，你懂吗？如果说遗憾，那就是没能和你有以后。虽然希望一直陪在你身边的人是我，但我更希望你幸福。初秋，你在哪儿？你对我真的太重要了，我不能失去你。